从最新的卫星云图带您来看，这个就是白海豚台风现在长这个样子。好，如果你有研究、有注意看我们的台风播报的话，你会发现上半天白海豚台风它其实在西北象限，它的云系呢是比较松散的，因为受到北方干空气的影响。不过在过去的3个小时当中，它的强度呢有再为增强，主要呢就是深对流又消长起来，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环流结构依旧非常的浑圆扎实。而且台风眼清晰可见。白海豚台风呢，现在距离我们在哪个地方呢？它现在位置是在台北东北东方，大概是680公里的海面上，速度呢其实呢蛮稳定的，以每个小时11公里速度持续往西来前进。所以接下来其实呢会慢慢的通过台湾的北部海面。那么气象署在下午2点半的时候呢，已经针对白海豚台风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整个警戒的范围就是在这个北部的海面，所以作业的船只务必要注意。当然，现在呢，随着台风逐渐的靠近，同时海边的风浪也蛮大的。我们从风浪示警图带您来说明。我们也观测到了，像是在台东的成功在今天出现了6.5米高的浪，而其实在今天一整天下来，浪也越来越明显，来到了2到3米的浪高。所以建议大家暑假期间，尤其现在台风可能又要逐渐的逼近了，海边的活动尽量要避免。尤其明天父亲节，如果要庆祝的话呢，千万不要去海边，也不要去山上。而另外呢，风其实也蛮明显的，要注意的，甚至在北台湾呢可能会出现8到10级强阵风，南台湾的风也会越明显。当然，看完了风，我们来告诉大家雨会怎么下呢？其实从这一张的这个雷达回波图，很明显看到，你可以看到台风是逆时针的转，所以现在呢，它有一些外围的云系呢，已经是一波一波的甩进来，而且现在吹的是西北风，甚至呢，在今天晚上开始，它比较厚实的一些云系呢，就会慢慢的影响到台湾的天气。那么在过去的1个小时当中呢，主要的下雨的地方就是在嘉义的中埔跟南投的仁爱，但是这2区的雨呢，其实都是午后热对流所发展起来的。北部地区要特别注意了，晚上开始呢，可能呢就会出现一些间歇的雨势。而白海豚台风在礼拜6、礼拜天是影响我们最明显的一个时间点，所以务必要注意。不过大家都关心到底会不会发布路警呢？我们其实还要再观察。其实现在白海豚台风它的7级风的暴风半径是来到了280公里，会不会发布路警？当然，如果是从气象署这条路径来看的话呢，它是非常非常贴近台湾的北部的陆地通过，但是呢，会不会发布路警，我们还要再观察。就是第一个，高压对它的影响。还有呢，它的暴风圈有没有机会在缩小，以及路径有没有机会在往南偏？但是不管如何，雨势确实要注意，而且一天会比一天来得明显。在今天白天呢，其实呢，像是在北台湾的是时晴时雨，而中部地区其实在中午过后，因为午后热对流的关系，所以下起了一些午后的一阵雨。而在晚上的时候呢，随着比较厚实的云系一进来，所以你很明显的看到。北部的山区跟平地，其实水汽也越来越多。而从明天的白天，受到台风的外围环流的影响，要特别注意了。北部的山区，特别是在雪山山脉的棱线，新竹跟桃园的山区可能会出现豪雨，那么在平地也会出现大雨。而在明天的晚上，您可以很明显看到橘红色地方呢，就是在整个台中以北的山区，另外呢就是北部的沿海。所以提醒大家，父亲节可以过，但是要有雨天的备案，还有注意了，海边跟山区真的是不要前往。再把时间还给文华。当然，大家都想知道明天到底会不会放台风假。不过这个问题呢，可能还是要交给各县市首长来决定。不过呢，这张呢就是设在刚刚气象署最新的警报单，而现在已经是针对了北部的海面发布了海上警戒的范围，所以呢要提醒了作业船只务必要留意。那么现在白海豚台风它游到哪呢？气象署最新一报，它现在呢就位在台北的东北东
方，大概是680公里的海面上，速度呢持续是非常稳定的，每1个小时11公里速度持续朝西，也就是呢朝着台湾的北面海面通过。而近中心最大风速来到每秒40公尺。其实，在过去3个小时当中啊，因为呢有一些消消涨涨，所以它的强度有稍微增强。不过它现在还是一个中度台风，其季风的暴风半径是来到了280公里。而就在今天中午的时候呢，这个台风通过了琉球群岛，在当地呢也掀起了14级的强风。所以接下来，如果是依照这条路径来走的话呢，台风呢会持续的非常的稳定，经过台湾的北部海面。不管会不会发布陆上警戒，但现在呢海警已经发布了，所以提醒大家海边的活动还是要禁止。所以现在我们帮大家整理一个影响时距，什么时间点？哪些地方要特别注意呢？从现在这条路径来看的话呢，在明天的下半天呢，它的台风的暴风圈呢就会勾到我们的海警线。那么往前一直走的同时，因为呢它现在处于一个大的低压带，虽然现在呢北方的一些干空气有让它的一些环流稍微有一点分散一点点。但是问题是，它的主环流还是相当的扎实。那么我们预计呢，它在通过台湾北部的海面同时，它依旧会是一个中度台风，或者是中度台风下线的等级，一直等到礼拜天的时候呢，才有可能会转为一个轻度台风。但是不管如何，你可以看到呢，依照气象署这条最新路径来看的话呢，它的暴风圈啊，真的是非常非常的贴近我们的北部的陆地，所以到底会不会发陆警，有2个关键。当然，我们要观察它的路径会不会持续的往南修，还有我们接下来它的暴风圈会不会再度的缩小。不过，尤其这个周末就是父亲节的假期，白海豚的雨到底会怎么下？还能出门吗？季颖。好，当然还能出门，所以父亲节啊，还是要有一些雨天的备案。不过建议大家，虽然呢可以庆祝父亲节，但是海边跟山上是不要去的。尤其呢，它的一些比较厚实的云系，今天晚上就会逐渐的影响台湾的天气了。当然，受到外围云系的影响，其实你可以看到，今天呢，像是在北台湾还有中部地区时晴时雨，但是在宜兰跟花莲地区，今天呢都出现了焚风，因为呢是在背风面的关系，所以今天的温度都是突破37度。不过礼拜六明天要过的是父亲节，要注意了。礼拜六、礼拜天，您光看这个雨区的预报图，很明显看到雨真的是越来越明显。特别要注意的是，在台中以北，甚至呢不只是山区平地的部分。要留意大雨，而山区呢则是要留意豪雨，特别是在雪山上面的棱线，还有桃园复兴以及新竹的尖石山区，雨量呢将会是非常的明显。而礼拜天的时候呢，依旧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北部跟中半部地区会下雨，而且山区呢也会出现一些豪大雨。不过，随着台风逐渐远离的同时，我们要注意了，整个降雨热区要逐渐的往南留意。特别是在这个下礼拜一的时候，因为台风逐渐远离，吹的会是西南风，所以降雨的热区反而要注意的就是在南部地区，尤其在山区。所以提醒大家，不管会不会发布陆上警报，要赶快做好防台准备咯。把时间交给华仙。在周末台风最接近我们的时候，在这2天我们可以看到雨区扩大了。我们也预估在中部的山区、北部地区可能会有大雨或豪雨，其中在台中以北的山区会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另外，明天在东北部山区也可能会有局部性大雨，而到了星期天的时候，连中部平地也会有局部性的大雨。那当然，这样的降雨情况会等着台风到下星期逐渐到中国的时候，降雨才逐渐的缓和下来。除了明显的我们刚提到这些地方有明显降雨以外，目前台风有时候会带来瞬间强降雨情形，这些也要特别的留意。而在温度方面，今天大家应该感觉非常的热哦。今天在宜兰和花莲都已经出现37度以上的高温。那另外，除了澎湖以外，像金门吗？马祖啊，这台湾本岛的其他地区都是35、6度的高温。预估这样子路径的台风，在未来台风影响情况之下，整个东半部地区，甚至马祖地区还有金门地区，还是可能会有焚风或造成的高温状况。那依据每天的高温情形，我们会发布不同的高温资讯。就以今天来说，目前我们还是针对
我们预估在宜兰和花莲还是可能会有38度左右的高温。至于新北市、还有台北市以及新竹以南，一直到台南、南投、屏东、花莲、台东，今天还是属于高温资讯，就36度以上高温的区域。除了高温情况和降雨情形以外，提醒大家，这样的台风在接近的时候，沿海风力会增大。在今天晚上风力逐渐起风以后，明天白天我们可以看到，在黄色的基隆北海岸，我们东南部以及恒春半岛已经会有6级左右的6级的风出现，甚至到明天晚上一直到星期天，我们可以看到各沿海的风力增大。我们预估在马祖、基隆北海岸、台东、恒春半岛、绿岛、兰屿可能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所以这些情形提醒大家注意哦。这样子行走的台风在行进的过程中，首先长浪已经影响我们，风浪也会增大。那迎风面地区，譬如像中北部这些地方，可能会有明显的降雨，可相对背风面会有焚风造成高温影响天气。那沿海我们还是要提醒一下，沿海不论台风怎么走，沿海也会有强风。这种情形，因为台湾地形的关系，每个地方有不同的天气现象出现，提醒大家，现在是暑假，大家安排任何活动一定要参考气象署最新的预报资料，尤其随着台风接近，我们所预报的大雨特报、豪雨特报、高温资讯或路上强风灯号等等资讯，都会随着台风的动态调整，大家一定要注意。以上是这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先从大范围的卫星云图，赶快先来看看目前海面上2个台风，一个是白海豚，另外一个是昌洪。那昌洪台风距离台湾很远啊，对台湾没有影响。但是呢，如果说呢，你这个周末或是下个礼拜要前往日本差旅，那要注意喽，因为昌洪台风看起来不止啊，是影响日本的东北，也有机会这路线一变啊，往关东一带去了。所以后续消息恐怕是呢，要去日本差旅的观众朋友们要多注意。回到呢我们台湾的焦点，大家呢最关心的就是白海豚了。那白海豚呢现在啊已经刚通过了日本琉球群岛冲绳这一带哦。那当然了，它现在的强度还是一个中度台风，的确也距离台湾呢有越来越近。目前就在台北的东北东方770公里，白海豚距离台湾还有770公里。但是呢，说实在的，这海面上的风浪已经相当的大，因此气象署也预计在今天下午2点半要发布海上台风警报。接下来有几个重要的时间点，很快的告诉大家。首先从影响时序当中呢，我们可以看到，既然气象署下午要发布海上台风警报，就表示呢，在明天父亲节的时候，下半天，特别是在傍晚这个时候呢，它的这个暴风圈就要够到台湾的海警线了。目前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是来到了280公里啊。接下来再往西走，我们可以看到什么时候白海豚距离台湾最近呢？那最近的时间点，哇，就在礼拜天。礼拜天呢，差不多接近中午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它是距离台湾最近的，而且暴风圈啊，其实也离台湾的东北角、基隆北海岸这一带也非常的近。大家看到这个会吓一跳，说：“哎呦，阿嘉会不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坦白讲，我们不能够完全的排除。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白海豚台风啊，它不只是受到太平洋高压势力的导引，因为它现在是在一个大的低压带底下的一个台风，哇，那影响它的因素就复杂了。因此，接下来每一天我们真的还是要逐日观察，会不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现在几率最高的是在马祖，尤其呢马祖啊，从礼拜天到礼拜一就是一个狂风豪雨啊。那接下来本岛有机会吗？来2个关键，一个关键我们要观察的就是路径会不会往南偏，再来就是暴风圈它到底呢会不会缩小？如果按照呢气象署的预报来看的话，其实冲绳就是白海豚台风，它过了冲绳之后啊，过了琉球群岛之后，事实上这个强度还有暴风圈都是有减弱然后缩小的趋势。因此礼拜天到底呢这个白海豚台风它会不会变成一个轻度台风，暴风圈会不会进一步缩小，都是我们要观察的重点。但尽管如此，现在呢整个外围的云系都已经开始影响台湾了。我们呢要特别提醒了，在风浪的部分先来提醒一下，因为呢距离还有700
600多公里的白海豚，已经造成了这个台东附近海域在今天已经开始出现6米的浪高。那这个风浪预报呢，这个波浪预报是在礼拜6，也就是明天的父亲节。你可以看到，在台湾沿海各地，尤其是北台湾的海面上，在这个北部的海面上、东北部的海面上，都不排除会有4到6米左右的浪高哦。因此，我们特别提醒啊，这个父亲节千万海边海上活动是要完全避免的。风的部分，大家感受上也会非常的明显，尤其呢，在礼拜6，在风力预估的部分，礼拜6到礼拜天这一段时间，北部地区呢，市区的部分将不排除有7到8级的强阵风，沿海的部分或者是山区的部分，甚至会有8到10级左右。那呢，强风区一北加一南，恒春半岛也要注意，因为看起来是会有9到10级这样的一个强阵风的。那中央山脉，我们看到了这红红的这一条，预计呢也是会有7到8级左右。那么因此，除了风强之外，雨的部分也不容小觑，特别是呢这一次啊，看起来整个外围环流的影响情况之下，现在其实中南部开始有一些午后热对流的降雨了。那今天深夜之后，比较明显的外围环流也逐渐要影响到台湾的北部地区。那从今天晚上一直到呢礼拜6、礼拜天，整个风雨的情况就会越来越明显。那再次提醒，特别是中部以北，还有就是北部山区，一定要小心警戒了。时间再交还给主播。